你好，今天我们来聊一个大事儿。这事儿啊，正在东京发生，但它的影响啊，可能很快就会传到你的投资组合里。咱们今天就来深度剖析一下日本央行到底要干什么，以及为什么这个政策变化对全世界的投资者都这么重要。哇，你听听这个说法，黑天鹅的翅膀，听起来是不是挺吓人的？这其实特别形象地描绘了现在市场的紧张气氛。这么说吧，日本央行正准备给一个实行了几十年的超级宽松的货币政策画上句号。整个市场啊，现在都屏住呼吸，等着看下一步会发生什么。你可能觉得奇怪，日本一个国家的决定怎么就能影响到全球呢？别急，接下来的几分钟，咱们就把这些点都串起来，让你清清楚楚地看到这场来自日本的金融地震，它的涟漪是怎么一步一步、实实在在地影响到你手里的投资的。好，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路线图。咱们先看看这场金融地震是怎么来的，也就是日本为什么要改政策。然后呢，我们会解释一个特别关键的概念，叫大平仓时代和日元套息交易。接着，我们会分析它对美股市场和黄金市场具体有什么影响。最后，咱们再展望一下接下来可能会发生什么。好的，那咱们就从第一部分开始。日本为什么现在要改变？说实话，要理解这场风暴的威力，咱们必须得先搞明白它为什么偏偏在这个时候出现。您想想，过去20多年，日本经济就像进入了一个冰河时代。咱们平时都担心通货膨胀、物价上涨，对吧？可日本呢，他们愁的正好相反，是通货紧缩，也就是东西越来越便宜，经济一潭死水。这才是他们过去几十年一直在打的一场硬仗。3年半，你没听错，整整3年半。这么长的时间里，日本的核心通胀率总算是一直维持在他们央行定的2%的目标之上。这就释放了一个非常强烈的信号，情况真的不一样了，根本性的变化正在发生。那为什么说现在是个转折点呢？你看，好几件事儿全凑到一块儿了，简直就是一场完美风暴。首先，通胀总算是稳住了，然后每年工人们谈工资，涨幅还挺大，再加上现在日本缺劳动力，工资和物价都在往上涨。更关键的是，以前政府老拦着不让加息，现在这个阻力也小多了。所以你看，所有条件都齐了，日本央行可以说是被推着不得不行动了。好的，这就引出了咱们今天最核心的一个概念——大平仓时代。要理解它，咱必须先认识一个东西，它就像一根管道，把日本和全球市场紧紧地连在了一起。这个东西就叫做日元套息交易。这个词听起来可能有点专业，但其实道理特别简单。我给你打个比方，这就好像你办了一张利息是0的信用卡，然后你拿这张卡套现出来的钱去投到股市或者买理财产品，只要你投资的收益比你借钱的成本高，那你就能躺着赚钱。日元套息交易干的就是这么个事儿。你看，整个流程就这么几步，但威力巨大。第一步，大投资机构用几乎不要钱的成本借来一大笔日元。第二步，把这些日元换成美元。第三步，拿着这些美元去买收益更高的美国资产，比如美国国债啊、股票啊。最后，舒舒服服地赚中间的利息差。这么多年，这笔买卖火得不得了，给全球市场输送了天文数字的资金。好了，重点来了。前面说的这么热闹，但这一切都建立在一个前提上，日本的利息得是0。那如果日本央行不玩了，开始加息了呢？会发生什么？这一下可就引发了咱们接下来要聊的一连串的连锁反应。第一波冲击直接就打到了美国股市。你想想，日本一加息，之前那个零成本借钱的游戏就玩不下去了，那些流出去的钱就得像潮水一样赶紧往回撤，这就给华尔街造成了所谓的流动性冲击。说白了，就是市场上的钱一下子就变少了。你看这张图啊，简直是一目了然。一边是日本接近0的利率，另一边是美国高得多的利率，这中间差不多有5个百分点的差距啊。对投资者来说，这就是白捡的利润，谁能不动心呢？这个巨大的利差就是套息交易这么多年大行其道的根本原因。那么一旦这个套利游戏逆转，会发生什么呢？
就会触发一个很厉害的效应，叫去杠杆，也就是大家得赶紧卖掉资产去还钱。具体来说，就像这儿列的，投资者得迫被卖掉手里的美国股票，换回日元去还贷款。这种大规模的抛售会从市场里抽走大量的钱。同时，日本投资者作为美国国债最大的海外买家，他们一旦开始抛售美债，就会把美国的利率推高，这对那些高增长的科技股来说，打击可是相当沉重的。好，聊完了股市，咱们再来看看黄金。黄金这边的情况啊，就更有意思了，有点像一场拔河比赛，有好几股力量啊，正把它往不同的方向拉。你看，短期内当市场急着要钱的时候，大家会卖掉手头最容易变现的东西，黄金往往就是其中之一，所以金价可能会承压。但是你把眼光放长远一点看，日本加息，日元会走强，这通常就意味着美元会走弱，而黄金呢，又是用美元计价的，美元一弱，黄金的价格自然就有了上涨的动力，所以长期来看，这对黄金反而是个大利好。俗话说，历史不会简单的重演，但总是惊人的相似。咱们看看过去的数据，2006年和2022年，日本央行2次收紧政策之后，黄金在接下来的几个月里都表现得相当不错，涨幅都接近或者超过了1/10。所以说，历史经验还是有一定参考价值的。好了，分析了这么多过去和现在，那未来呢？随着这个全球金融故事慢慢展开，咱们到底应该盯住哪些关键节点呢？大家可以记一下这几个关键的日期。2025年12月，美联储和日本央行都会有利率决议，这两个会开完，基本上就为未来几个月的市场走势定下了一个基调。然后到了2026年1月，又是日本央行可能再次行动的一个时间窗口，这些日子都值得我们密切关注。所以说到底，这件事啊，你千万别只当它是日本自己的家务事，它其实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信号，标志着全球金融市场正在告别那个钱多得不得了的超宽松的时代，这是一个全球性的转变。这又给我们留下了最后的一个，也是最关键的问题。过去这么多年，全球市场就像一个学走路的孩子，一直有各国央行这双大手扶着，现在这双手要慢慢拿开了。你觉得市场真的准备好迎接接下来的余震了吗？更重要的是，你的投资组合又准备好了吗？